嗨，大家好，今天我们会开这个1003的新 Booster Extreme Force，就游戏王 Reigns 的第三代卡充包。那我们开始吧。那你们开始吧。哇，你要直接开哦。当然了，一开始塞不是。Story Big Partner。哦 ，Jack Knight Common 的这张卡被战斗效果破坏的时候，可以从手牌特召一只 Jack Knight。好像 Pokemon 的 Altaria， 你们觉得？很像啊，就变成鬼属性 Ghost Type。新遗物，这也是 Jack Knight 的永续魔法。这张卡，看到闪闪的东西。喂，闪闪吗？诶，没有。诶，这样也是 Jack Knight 的，一 set 来诶 ，Jack Knight 卡一 set 3张来。来另外放，来另外放。我来说啊，真是的。比多尔巴 Cyberset 好像很多 Cyberset 这包，那也是 Jack Knight 的这张是可以炸，目的一张 Jack Knight 除外，然后可以破坏跟他同行列的魔法陷阱。这个是新介绍的 Artifact， 战卡特召的时候你是可以从墓地特召一只 Artifact 的怪兽，可是到这样个效果发动了过后，就到自己的end turn 为止，就不可以特召 Artifact 以外的怪兽，就副效果蛮大的。哦，新遗物这张卡是 Jack Knight 的现金。战卡发动的时候，可以选择场上一只5星以上的怪兽，攻击力和防守力增加500。然后有 Jack Knight 的怪兽存在的话，跟 Jack Knight 怪兽同行的魔法卡，对方发动魔法效果无效掉。Pendulum Paradox 战卡一回合可以发动一次，然后 Extra Deck 开着的 Pendulum 怪兽以内就不一样 Pendulum Skill 的卡，也不一样名字的卡，就2张加进手牌。这个迪达，这个应该是新 Archetype 来的，这样也是 Jack Knight， 可是跟刚才不一样，是这张卡是破坏场上的怪兽。你是敲门吗？这样被对方战斗破坏的话，可以从 deck 特召4星以下的兽族。哦，来了 Jack Knight， 诶，不是。这张卡如果这场上有其他怪兽存在的时候，是不可以召唤和特殊召唤。这张卡在场上的时候，就根据场上怪兽的种类的次数来发动效果。就场上如果有仪式，就根据怪兽的种类，仪式融合 Synchro Exit Pendulum 跟 Link， 没有一张双方都可以发动一次的怪兽效果。就如果你场上有 Synchro 跟 Exit 两种类怪兽，就双方一回合都可以发动2次的怪兽效果。好，这张是 Jack Knight 新的辅助陷阱。战卡发动的时候，可以选择墓地一张5星以上的怪兽，然后那只怪兽从墓地特殊召唤。当战卡从场上离场的时候，那张怪兽破坏，然后这场上 Jack Knight 的怪兽存在的场合，跟那只怪兽同行列的怪兽效果不可以发动。好，炸到，好，
好，这张卡是 Jack Knight 怪兽，刚才我们说过了。嘿，魔导兽 Garuda， 这个是新系列。哦，这张新的 Psychic， 手牌或是场上这张卡送进墓地的场合，对方场上的一只怪兽选择，然后那只怪兽交换位置，然后对方的回合也可以使用。这个是新的 Noble Knight 的 Support， 一回合可以发动一次，场上的圣骑士怪兽一体选择发动，然后从 deck 选一张装备，可以装备给那只的圣骑士怪兽装备。这张是新的 Pendulum 的那个 Support。永续陷阱，这样卡在魔法陷阱存在的场合，对方发动怪兽效果的时候，就在这张卡放一个魔力 counter， 然后有魔力 counter 有6个或以上的时候，这张卡送进墓地，从卡主加一张魔法卡进手牌。哇！你要每一张的路，喂！这张卡效果一个登一次，然后墓地搭个一张5星以上恶魔族，手牌舍弃一张，然后特殊召唤舍弃不是 cost， 按那键应该可以用吧？哦，这张卡 normal rare， 这自己的生命值比对方多的时候交换生命值，怪那个、啊、破坏轮啊，破坏轮不能吧？你交换了生命值比对方高去。对方的生命值高，发动的时候你比对方高就好了，对方比你低。可是你还是照不死人啊！对啊，是在于破坏怪兽，不是在于杀人。Cyber 新的感呢？对方直攻的时候，这张卡从手牌特殊召唤，然后这个效果特召的话，那一个灯不会被战斗破坏，然后选一只 Cyber 的怪兽，然后对方发动怪兽效果的时候，你选择的那只怪兽跟对方的那只怪兽效果到 end 为止效果无效。没有了。这个是卡。Flick Crown， 废废的。这一场上战卡以外 ，Cyberse 族2体上存在的时候，手牌0的场合，扣1000生命值抽一张卡，还好。看到 foil 了，哇 ，Cyberse 这整盒都是 Cyberse。直接略过，这个就可以略过。Jack Knight 的怪兽，这张卡在场上的时候，双方回合都可以发动，可以选择一只 Jack Knight 的怪兽交换位置。然后 Jack Knight 都有一个共同的效果，就是当同一个行列有2张卡以上存在的场合，可以从手牌特殊召唤。可是这个特殊召唤限定那一个名字1回合1次而已。这样是 normal rare， 就锁人家一个主要怪兽区。封面Excoto Toga， 对面 Cyberse 怪兽2体上，限定 Cyberse 就只有 Cyberse 的卡组可以用到，就用途蛮限制一下。好，这只是令3怪兽攻击2300跟
Decode Dogger、Encode Dogger 是一样的。战卡令召唤成功的时候 ，Extra Deck Zone 的怪兽的数量，哇，什么效果？哇，怎么这样呢？念吧。这效果马的1号效果一回合只能一次。这张卡令可以召唤成功的时候，随着 Extra Monster Zone 的怪兽的数量，选择跟自己场上 Extra Monster Zone 的怪兽的数量的相同的数量，选择自己 Main Monster Zone 发动这个效果。指定的，只要这张卡存在的话，指定的 Main Monster Zone 不能被使用。哦，就你可以选择别的位置。对。哦，选对方的位置2个，就它只能限定变成用3个而已哦。对。然后这张卡的零前面的怪物攻击1加500，不会被效果破坏。效果。对，那是马路来的，永续效果。Secret，有看到 Secret。已经中个 free 了。我这张新的阿斯代，战卡攻击力0，然后目的存在 Tita Blue， 怪兽有3种类，就攻击增加3000，然后攻击宣言的时候，这个 Battle Phase 攻击宣言的话，按 Battle Phase 的时候可以特殊召唤一只 Token 在场上，自己的场上。这个。新遗物星盾这张算是配合 Jack Knight 的新遗物的卡，就其实 Code of the Duelist 到现在就每一个 Booster 介绍的新系列都有一张新遗物在里面。So 好，第3个对。这张是跟刚刚我们介绍的怪兽是几乎是一样效果，只是不一样的是战卡是换自己场上的怪兽的位置，而怪兽是换对方场上的位置。灵怪哇，这整盒都是 Cyber 的灵怪，这样是魔导兽新系列的，哇，那只灵怪有点强。灵怪这张，灵怪有点这张，只是它的 arrow 值的位置有点怪怪的，就是超怪。我们来讲还算 OK 了，因为它至少会拎到2个位置最少。会吗？一个。它跟 Extra Monster Zone 会拎到对手的跟自己的。我觉得是有点难用啊。又是刚才星盾，就是。这样是 Sub Terror 的怪兽在里面。但效果很普通。啊，是。对。没有关系的，那个 Battle Phase 结束的时候发动，然后对方直接进 End Phase，Skip 有 Main Phase 2。是，好厉害。跟那个永续魔法一样。有一个场地啦，有一张场地是一样。然后它效果你只有 Battle Phase。最废，我觉得这包最废的一张卡，其中一张卡，乌宝就自己发动这张卡就破坏自己场上的一张卡，就这样子。用那个 Metamorphosis 不是更好？对方灯啊，灯还好。点了对方灯啊。重点不是这个，重点你看那个死的又是他们。最后再是赢奈死赢奈死完。又是赢奈死。没奈中那么多子弹。他故事没有完啊，还有半盒，Secret 还没有出。继续把 Secret 看，先让你整理一下。Normal Rare 出了2张，金卡出了6张，
1、2、3、4、5、6 Super 3张 ，Ultra 1张，Ultimate 1张。应该还有一张 Super， 2张 Ultimate 最少。没有啦，两张 Ultra， 3张 Super 跟1张 Secret。对。Secret。不是哦，不是，没有。有点像 Pokemon。Aerodactyl 这好的 Pokemon 了。没有。残念。那 A 里面已经出现过，所以会比较不实际一点。是这样吗？哦，又在是 Autogeist 另怪。然后另战卡的攻击力是它另这的 Autogeist 怪兽增加，就它另这 Autogeist 怪兽那只怪兽的攻击力就增加在它的身上。然后魔法陷阱发动的时候，战卡另这的 Autogeist 怪兽一体选择即兴掉，魔法陷阱发动无效破坏。然后第3个效果，战卡从场上送进墓地的时候，可以从卡组探索一张 Autogeist 的卡进手牌。Cyberse 另怪，这好像都是 Cyberse 为了 Cyberse 而诞生的。最少30以上好。像多啊，有很多。连 Jack Knight 的另怪都是 Cyberse 的。一讲到人家就来啊，来了吗？不是，又再是一个 Cyberse 的另怪。我觉得这样卡很废，这样卡，它这个灯被破坏的那个 Cyberse 的怪兽一体选择可以特殊召唤，然后 end phase 的时候就特召的怪兽效果无效，然后 end phase 的时候那只怪兽要被破坏掉，这个效果虽然在对方灯可以用，可是对方不会直接就打掉它了。02 OK 咯，是 Arrow， 又是要 Cyberse 2只怪兽 ，Cyberse 2只，没有玩 Cyberse 就是废诶。你有开到那个 Jack Knight 的没有灵怪吗？没有，还没。 Jack Knight 本身是 psychic 我知道 Jack Knight 是 Psychic， 可是他的另怪是 Cyberse 来的，好奇怪啊。快起来说，先快说。Jack Knight 不是哦，这个龙效果召唤条件是有点不算难，就不一样的怪兽的名字的就可以召唤它出来。可是它的效果是根据几只怪兽来召唤它发动效果。如果用2只以上战卡拎着的地方有怪兽召唤或特召唤成功的时候，就他们特招在他指着的那个 arrow 的上面，那些怪兽的攻击防守力增加300。如果用3只怪兽以上来做拎素材的话，一回次 main phase 的时候发动，可以从手牌特召1只怪兽。如果用4只怪兽来特殊召唤它的话，就可以抽4张卡，然后手牌3张卡选择返回卡组最下方。没了。2、3、4、5、6、7，还有4张。Cyberse 怪兽，很多 Cyberse 另怪。虽然是另一啊，可是它的箭头指的是右边，就是要在 main monster zone 才好用啊。对，先早上之后再把它就移下来。Link Spider 在。没有，把它移下来啊。可以用那张树果魔法。又是每个系列会有，对，每个系列咯，每个卡包，最近这 Rains 的卡包都会有这种特别的，不算特别啦，就被评论是目前最猥亵的 Link Monster。最普通属性焰的，就地水焰出了，下一包应该是风，然后光暗。
哦，Lolly，哦， Lolly，等等， Lolly，居然是没有，这样是对啊 super 是啊。金，可是我觉得效果，这个效果竟然是 super，这种效果是有没有效果吗？有啊，main phase 只有 main phase 读的时候才可以 link 召唤它，然后召唤条件是通常召唤的一只怪兽，你看好啊，零纸上面的有，是拿来抢对方的格子啊，然后它贵在的地方，其实是因为它的照片美。哎，谁要把这张卡收50张卡套，我服了哈。哦，可以。看到50张背面刚这张卡的话，直接给他赢。土豪一张5块我去买给你。不会哦，很贵哦。一张5块我也不要买，200块买个卡套吗？可以啊，限定卡哦，老李哦会加持，对胜利几率有加持哦，特定的加持。不会，但你买了一个40张，应该就差不多市场上的都没了吧？不会啦然后你就想说哦，要跟我买吗？一张卖回100块，干，谁要买啊？哦，Jack Knight 另怪，好，很奇怪。就刚才我们有说过，Jack Knight 的另怪是 Cybers， 没错 Cybers， 然后 Jack Knight 效果怪兽本身全部都是 Psychic。好，Jack Knight 的第一个效果是，如果他同行列的卡是不存在的话，这张卡可以对对方玩家直接攻击。好，第二个效果是，Extra Monster Zone 的这张卡拎着的地方是没有怪兽的场合，这张卡是不会被效果破坏，也不会被对方效果对象。还有第三个效果是跟这张卡同行列的卡，一张卡送进墓地，发动，然后可以从卡组特召唤一只 Jack Knight 在场上，是防水保式的特殊召唤。第三个效果是一会儿可以发动一次，而第三个效果是会帮助达成第一个效果，就场上的直行列是变成没有卡，然后这张卡就可以直接攻击。放哪里？放哪里？哦，放错了。有一张大概。上述，哎呀，Secret 嘞，Secret 跟一张 Super。Secret， 没有。罗里 Secret 不错，没有。还剩3包，4包，2/4，1/2。我也不会酷学。萝莉，没有，不是，萝莉也没有可啊。能在第2张。Secret 不是一定最后一张。哦，忘记了，开到忘记了。来2/3，几率蛮大的。有了。 Get 没有哦 ，Get 哦，传说中的限制了 Hurricane。哇，这张 Hurricane 真是出到不太对手。被 nerf 掉了哦。限制全部回手，哎，现在有多少人会塞卡在场上？更靠 Artifact 用。可是 Artifact 还好用，就你发动人家就欠，我干脆羽毛扫直接破坏完全部对方的卡就，讲啊，对方 Artifact 的话就，没几个用啦。没有要踩你。好，这样闪边靠。 2包，1包是 Secret。我赌这包不是。哦，这样重头戏就是在最后1包了。我照猜这包可能是，没有，喂，没有哎。哎，最后6包。哦，果然这一包是它是个 prophecy。Professor。最後のパック。シークレットなんKilling 怪吗？另怪，Jack Knight 哎，塞不塞？没错啊。对啊 ，Cybers。我觉得另怪几乎都是 Cybers 啊，可是 OK 啦，就没有2张一样的。那应该还好。耶算不出，好，现在把牌整理一下，大概可以看一下。看一下这个开包的结果，目前看来都是蓝的。就这一盒都是另怪居多，而且还是 Cybers 的另怪居这有多。几张 Cybers 的另怪啊？1、2、3、4、5、6、7。没有这个魔法使用组，所以是1、2、3、4、6张。美眉不是美眉，是魔法使用组来的。那就可是美眉有漂亮的加分啊，漂亮加分。还好，哎，
你觉得这样要卖多少钱呢？至少都要2倍价钱。你看，还有2位萝莉，它不只是1位，它是2位。所以就8块吗8块乘26，8块乘26。没有啊，就4块乘28啊。啊，好啦。